是恐龙。恐龙，你看这个恐龙有轮子的啊，爸爸夹到这个感觉应该是可以变形的哦。我觉得这个恐龙车应该很帅哦，因为它有轮子，有没有？你看一个恐龙，一个车，它应该是可以变形的哦。爸爸只夹到绿色的，没有蓝色的跟橘色的，所以先开吧。开这只绿色的，你喜欢绿色吗？还是郑宇恩喜欢绿色？我喜欢。是郑宇恩吧？爸爸。好，你要自己开吗？这个有塑胶。那个有胶带，不是有塑胶。爸爸开吧，那个塑胶太难了，这个胶带太难了。好，我需要剪刀。来，我打开了，请拿出来看一下这一台帅不帅啊？其实蛮大盒的哦。来看一下，哇，蛮帅的这一节，你看，哇，是一只恐龙哎，你会变吗？你变变看好不好？你想办法把它变成车车好不好？好。你变变看好不好？我看你的技术好不好？这个需要电池。哇！哇！有电池的哎！啊，它只有声音而已啦，它没有什么功能啊。好吵，关掉。哇，还不错，有负电池的哎。弟弟直接把绝缘的拔起来就有声音，没关系，拔起来就拔起来，以后有声音就把它打开，它就有声音了。哇，恐龙嘴巴会发光哎，嘴巴光线啊，而且它有爪子的，这应该是恐爪龙吧？恐爪龙，恐怖的爪子龙哇，帅吗？帅哦，来，你把它变成车子看看，我看你会不会把它变成车子，看你的技术好不好啊？你可以吗，弟弟？变成这一台车子这个样子的车子，应该很简单哦。好难哦。好难哦，我也觉得对你来说可能会有点难，不过你可以加油的。郑宇恩，如果郑宇恩要上学啊，所以他要很早就睡觉，他现在在睡觉，不然如果郑宇恩来变的话，应该他很会变。还是爸爸变给你看？爸爸，我来自己的。你要自己哦，好，那你加油，我来看你变，看看会不会成功。怎样？你变成这样子哦？有点像哎，可是应该它不是长这样子吧？有一点点像而已哎。先把它开灯看看。哇，真的有点像车子了哎，这是郑宇杰变的哎。爸爸也来变变看，把它变成书本里面的样子啊，变成这个外盒的样子，不然它应该不是这个样子啊。不过这样子也很帅，弟弟，你还蛮强的，弟弟。好啦，爸爸变出来啦，这才是它真正变成车的样子啊！你看，恐龙头躲到这里了，然后这是那个挡风玻璃啊，战车的挡风玻璃，然后尾巴变成这里，然后爪子变到这里来，这才是真正的恐龙战车啊！哇，蛮帅的哎。这里有这个窗户。对啊，这上面这个坐垫座，这是它的坐垫啊。对啊，哇，这是应该是越野战车哦，而且还有发射子弹的声音呢。哇，本来以为是普通的车，竟然还有电池啊，还不错哎。这个夹道蛮可爱的，而且品质还不错。没有很破破烂烂的感觉，哎呀，也蛮好变身的。弟弟，你会变回来吗？会啊。这个恐龙爪要这样转哦。我先自己。恐龙爪要这样转。我先自己。我教你啦，这样子，恐龙爪要这样转，然后把头拉起来，手拉起来，手跟头跟这个都要转开来，这个挡风玻璃也要转开来，然后头跟手。爸爸，我会变车喽。然后嘞，这就是它的恐龙脚，你看恐龙脚就出来了，然后恐龙尾巴拿出来，哇，然后恐龙手再拿出来，哇，恐龙就要完成啦，这样子，一咻，你看看，恐龙就完成了，你看，帅吧？你会再变？我觉得这只恐龙真的很帅，你看手啊、脚啊、屁股啊，有没有？超帅！好啦，你喜欢吗？喜欢啊，我喜欢送给你，你自己变变看好不好？好吗？这个挡风
玻璃放在这里。挡风玻璃是变成车的时候才变的啦。好啦，你加油啦！好可爱的恐龙哦，有机会再加别的颜色吧。就这样喽，拜拜。